小伙伴们晚上好，因为昨天有事，所以更新放在了今晚。然后之前看评论区有小伙伴还想听周德东老师的恐怖短片，所以脑叶频道从所有人都在撒谎故事集中挑选了一篇作为今晚的内容，大伙儿记得一键三连再开听哦。汪东端起了那个有安眠药的酒杯，贾小亮低着眼，紧张的全身都好像失去了知觉。刚才趁汪东出去上厕所，唐景山把安眠药碾成了粉末，倒进了他的啤酒里。那药量足以让一头公牛沉沉的睡去，万劫不复。贾小亮清楚，万一汪东发现这杯酒有问题，那么他和唐景山今天谁都活不了。如果不用安眠药，唐景山和贾小亮根本杀不死汪东。他们两个都很瘦弱，而汪东却高大威猛，令人生畏。房子很破旧，灯也很暗，外面偶尔传来一两声狗叫。昨夜他们三个人驾驶面包车逃离了家乡，来到这个偏远的小镇。今天一早，他们临时租了一间房，藏匿下来，打算在这里避避风头，再想下一步。面包车是贾小亮的。突然，高大威猛的汪东把酒杯放下了。贾小亮抖了一下。汪东说：“来啊，我们成功了，碰一下。”对，碰一下。贾小亮颤颤地把酒杯端起来，唐景山也跟着端起来。过去这三个人是中学同学，毕业后他们都没有考上大学。贾小亮开面包车拉活挣点钱，唐景山一直闲着，成了小混子。而汪东到漠河去了，听说是去淘金。1年后，汪东两手空空的回来了。那段时间，三个人来往最密切。大约过了半年，汪东的老爸通过关系把他安排到了银行工作，他就很少找唐景山和贾小亮了。唐景山和贾小亮经常一起赌钱，一起嫖娼，关系不断加深。前些天他俩从一个发廊出来，一起吃夜宵时，唐景山想出了一个发财之道，和汪东联手，利用他的职务之便，里应外合，从银行里搞出100万元，然后三个人逃之夭夭。第二天他们就找到汪东，把这个想法对他说了。他们了解汪东，他不但长得壮，胆子也大，他在漠河好像有命案。汪东听了后没表态，看得出来他有些犹豫。当天晚上，唐景山又带着贾小亮找到他，喝了一瓶白酒之后，汪东阴着脸吐出了一个字：干。没有汪东，唐景山和贾小亮不可能从银行拿到钱，而没有唐景山和贾小亮，汪东的钱也不能从银行拿出来。为了事情暴露晚一些，三个人把作案时间定在了周5，就是昨天。银行至少要在周1才能发现钱不对，而这2天他们早逃到了外省。成功其实很容易。现在他们共同拥有了100万，100万，100捆100元钞票，都是崭新的。唐景山和贾小亮之所以要除掉汪东，主要是担心被警察抓获。银行很快就会发现他们的职员汪东携巨款潜逃了，警方会四处抓捕他。假如让汪东在这个世界上消失，警察就永远找不到他，那么就死无对证了。大家会认为这家伙可能逃到了国外。找不到汪东，任何人都怀疑不到唐景山和贾小亮，他俩可以大摇大摆的回家。租到房子后，汪东倒头就睡，唐景山和贾小亮则悄悄离开了。他们到农具商店买了2把铁锹，然后开车上山，选了一处弃尸地点挖坑。那里是一片很大的树林，远离盘山公路，荒草丛生，怪事嶙峋，四周不见一个人影。2个人干了1个多钟头，挖了一个2米半的深坑。贾小亮说：“行了吧？”唐景山看了贾小亮一眼，说：“埋得越深越好，最好等它变成一堆骨头的时候，都没有人发现。”又往下挖了几尺，贾小亮说：“现在够深了。”唐景山说：“
再扩大一点。贾小亮说，咱们得赶快回去了，不然一会儿汪东醒过来会怀疑的。唐景山想了想，说，这样，你先回去，他要是问我，你就说我在街上买点吃的。贾小亮就一个人开车下山了，留下唐景山继续挖那个坑。中午的时候，唐景山才回来，他扛着那2把崭新的铁锹。突然，汪东又把酒杯放下了。此时，他的每一个细微动作都牵扯着贾小亮的全身神经。汪东的眼睛从唐景山和贾小亮的中间穿过，朝后面看去，那里怎么出现了2把铁锹？唐景山和贾小亮都没有回头，好像谁回头看谁就得做出解释似的。他们互相看了看，唐景山说话了，那是我上午出去买的。你买它干什么？唐景山回避着汪东的眼睛，低低地说，我总担心警察突然闯进来，或者有人来抢钱。那东西除了挖坑，什么用都没有。汪东冷冷地说，我们手上有2个硬实的家伙，心里有点底。唐景山为2个人解了围，贾小亮也不能干瞪眼，他举了举酒杯说，汪东，咱们喝。汪东又把酒杯送到了嘴边，唐景山和贾小亮一边小口抿，一边在酒杯的掩护下偷看他。汪东警觉地说，好像有一股怪味儿。贾小亮又哆嗦了一下。汪东像狗一样伸出鼻子四处嗅。贾小亮急忙说，是汽油味吧，刚才我修了修车。一边说一边掏出一支烟，点着猛抽了几口，他的手抖得厉害。汪东说，对，车得修好，万一有突发情况，千万别开不走。唐景山说，汪东，你快喝吧。汪东笑了笑，他端详着唐景山的眼睛，问，你这么急干什么？唐景山一下卡了壳。汪东把视线收回来，看着酒杯说，小亮，你的脸色很不好。这时候贾小亮都想站起来逃了，他觉得汪东好像什么都知道了，假如一露馅，他马上就会跪倒在地，告诉汪东杀他是唐景山的主意。汪东又把眼睛射向了唐景山，还有你的脸色也难看，你俩有事瞒着我。咱们3个现在是一条线上的蚂蚱，跳不了你，也蹦不了我，我们怎么会有什么事瞒你呢？唐景山说。汪东淡淡的笑了笑，又意味深长的看墙角那2把铁锹，你为什么不买3把，只买2把呢？汪东，你别多想啊。贾小亮说话都结巴了。汪东看了看贾小亮，又看了看唐景山，突然说，你俩敢杀人吗？杀谁？唐景山问。汪东大笑起来，我白天睡觉做了个梦，梦见你俩把我杀了。唐景山极其不自然地说，汪东，看你说的，我们怎么能杀你呢？汪东继续说，你们还用车把我拉进一个树林里，把我埋了。贾小亮看着汪东傻笑起来，嘿嘿嘿。唐景山看了看贾小亮，也跟着傻笑起来，嘿嘿嘿嘿。汪东也哈哈大笑。很快汪东就不笑了，他说，什么梦都可能做啊。最后我还梦见你们把我的尸体推进那个土坑的时候，我把你俩都拽了进去。汪东说这句话时，眼睛里闪过一丝冰冷的光。贾小亮惊恐地看了看唐景山。汪东举了举酒杯，又说，这个梦还没有完。最后我梦见被我拽进土坑里的那2个人不是你俩。停了停，他低声说，是我在漠河杀掉的那2个人。贾小亮和唐景山都愣愣地看着汪东，汪东也眯着眼定定地看他俩。我把他俩约到我的住处喝酒，喝得差不多了，
我慢腾腾地拔出刀子说，我得送你们哥俩上路了。他俩一看大事不好，起身就跑。可是很遗憾，他俩一个都没跑了。我像杀鸡一样，一个接一个的杀掉了。这时候贾小亮恨不能一头撞过去，把汪东那个酒杯撞翻摔碎。汪东肯定已经知道他们两个人的阴谋了，不然他怎么会说这些话？他要崩溃了。此时他的精神支柱是唐景山怀里的刀子。他知道唐景山的怀里藏着一把刀子，那本来是一个工艺品，但是被唐景山打磨得特别快。万一拼了命，他希望唐景山用那把刀子一下就扎进汪东的心脏。他没想到，汪东说完这些话，一扬脖子，把那杯啤酒一饮而尽。唐景山急忙说，汪东，你吃点菜。他的声音颤颤的，有激动也有紧张。汪东咽进最后一口啤酒，突然盯住了贾小亮，眼睛射出了咄咄逼人的光。这酒味不对，他说。贾小亮急忙避开他的眼睛，转头看唐景山。唐景山说，是吗？他一边说一边端起自己的杯子喝了一口，吧嗒吧嗒嘴说，可能是过期了。汪东，你吃点菜。汪东夹了一口菜吃进去，一边嚼一边还是看墙角那两把铁锹。贾小亮和唐景山都低下头，不看汪东的脸，一口接一口的抿酒。他们都在用眼角观察着他的反应。汪东自己又倒了一杯啤酒喝了下去。窗外的那条狗又叫了起来。唐景山警觉地听了听，说，不会是警察吧？汪东说，不可能。说了一会儿话，汪东的眼睛越来越蒙，终于他说，我困了，先睡一会儿啊。唐景山说，那你躺下吧。汪东站起来，摇摇晃晃走到床前，一下就躺了上去。贾小亮装作没事一样看着他。汪东眼里的光好像一点点散了，他迷迷蒙蒙地看着唐景山和贾小亮，含混不清地说了一句，我们还会再见面吗？贾小亮和唐景山互相看了一眼，他们再看汪东时，他的双眼已经沉沉地闭上了。两个人死死盯着汪东的脸，过了好半天，还是一动不敢动。终于，唐景山试探地叫了一声，汪东。汪东没有答应。唐景山朝贾小亮使了个眼色，指了指屋外。贾小亮以为他想动手了，使劲皱着眉朝他摆手，意思是现在肯定不行。唐景山摇摇头，蹑手蹑脚地走到门口，朝他勾手。贾小亮这才明白，他是在叫自己出去。他轻轻走出屋子之后，唐景山就把门锁上了。然后两个人气喘吁吁地来到院子外，蹲在黑暗中，都不说话，一支接一支地抽烟。过了大约1个多钟头，他们才返回了屋里。汪东还保持着刚才的姿势。汪东，唐景山声音不大不小地叫了一声，他没有反应。唐景山走上前，像触电一样伸手推了一下他，迅速缩回来。汪东变得像木头一样僵硬。唐景山摸了摸他的心口，大声说，来，抬着上车。贾小亮一步就跨过去，抱起汪东的上身。唐景山抓起汪东的脚，两个人歪歪斜斜地走出了房子。贾小亮感到这家伙的尸体简直比一头熊还重。他们把汪东抬上车时，汪东的脑袋磕在了坚硬的车门角上，咣当一声，血就流出来了。贾小亮的心一哆嗦，但是他马上想到汪东已经是一具尸体，再也不知道疼了。贾小亮在前，唐景山在后，把汪东弄上了车。来，把他翻过去。贾小亮说。为什么？他
他脸朝上，我看着害怕。两个人又把汪东翻了过去，让他脸朝下趴着了。唐景山跑进房子去拿铁锹，贾小亮一个人在车里十分恐惧。他踩着汪东厚实的后背，一步就跳下来，把车门啪的关死。等唐景山出来后，他才从前面钻进驾驶室，把车发动着。唐景山也钻进来，坐在了他旁边。他背着那个装着100万人民币的旅行包，面包车开出了院子，朝山里开去。贾小亮全神贯注地开车，唐景山贼眉鼠眼地朝四周张望。小镇的人都睡了，一片死寂。出了镇子，突然车压在一块石头上，猛地颠了一下。贾小亮听见后面的尸体响了一下，他下意识地回头看了看，那个庞然大物竟然翻过身，脸朝上了。他顺手拿起车上的一个撬杠，说：“景山，你再砸他几下。”唐景山也朝后看了看，有些犹豫地说：“不用了吧。”贾小亮觉得唐景山是不敢砸，万一他没死，缓过来，咱俩都得死在他手里。唐景山接过沉甸甸的撬杠，从2个座位中间爬了过去，朝脑袋上砸。贾小亮叮嘱他：“噗噗。”贾小亮听见撬杠砸在脑袋上的声音，然后唐景山气喘吁吁地爬了回来。车已经远远离开了小镇，开到了山上。路况很糟糕，车不停地颠簸。一个毛乎乎的活物突然从两旁的一棵茂密的树上飞下来，撞在了面包车的挡风玻璃上，又仓皇地飞走了。在明晃晃的车灯中，贾小亮看见了他没有嘴。我感觉有点不对劲儿，贾小亮突然说。唐景山把手伸向怀里，回头看了看脸朝下的汪东。怎么了？贾小亮想了想说：“不知道，反正我感觉不对劲。”你是说他？你别吓我啊，可能是我紧张过度了。这时候，贾小亮忽然多了一份恐惧。唐景山把手伸向怀里的动作，使他想起唐景山的那把刀子。埋汪东的时候，唐景山会不会杀了自己，和汪东一块埋了呢？那样，这100万就是他一个人的了。他转头看了看唐景山，唐景山也转头看了看他，两个人同时回过头看前面。景山，其实我一直觉得你这个人挺讲义气的。汪东这个人不行，太狠毒，杀他算是除了一害。两个男人只要一起嫖过娼，就没有什么可以遮掩的了，在一起杀过人，那肯定就能成生死之交。贾小亮意识到唐景山一直没说话，就问：“你怎么了？”唐景山看着前方的路笑了一下，说：“你开始防备我了。”你误会了，没有，真的没有。面包车离开了公路，开向那片树林。面包车不停地颠簸，尘土飞扬。有人咳嗽了一下，是那种憋不住喷出一点点的咳嗽，很压抑。贾小亮惊恐地转头看了看唐景山：“是你吗？”你说什么？是不是你咳嗽？没有啊。车里总共3个人，其中1个死了。贾小亮自己没咳嗽，唐景山说他也没咳嗽，那是谁？贾小亮蓦地后悔了，他不该一路上都在说汪东的坏话。虽然这个恶人死了，可是他的耳朵一定还听得见。我听见有人咳嗽。你听错了，是排气管放炮。车突然不走直线了，像一头发疯的公牛，左右摇摆起来。贾小亮使劲把握着方向盘。唐景山问：“这车怎么了？”贾小亮说：“肯定是车胎爆了。”停了车一检查，一只前轮果然瘪了。
真是怪事。贾小亮一边自言自语，一边手忙脚乱地开始换胎。他用千斤顶支起车身，卸下瘪了的轮胎，又滚来备用轮胎。唐景山找了一些旧报纸，跑到草丛里去解手了。两旁的草木黑乎乎的，显得很阴森。正当贾小亮坐在地上拧螺丝的时候，有人悄悄地接近了他。他猛地回过头，看见唐景山已经离他只有几步远了。月亮晦涩，唐景山黑着脸，看不清表情。贾小亮一下就站起来，唐景山停住了。他没事一样说：完了，还没拧紧。那你拧啊。他说完就站在了那里，好像在等着。贾小亮一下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他猜测，只要自己一坐下去，背对唐景山，他就可能举刀子扎进自己的后心。但是贾小亮总不能让他走开，如果打草惊蛇，那么他可能就连遮掩都不遮掩了。贾小亮心虚地蹲下身，一边拧螺丝，一边回头跟唐景山说话。唐景山的脑袋插进了幽邃的夜空中，看不清表情。哎，你说我们拿这钱干什么？贾小亮假装很憧憬的样子，想干什么干什么。唐景山的语调平淡如水。其实我要那么多钱没用，你给我换个新面包车就行了。唐景山笑了笑，有点戏弄地说：不，一人一半。他说着慢慢朝前凑了一步。贾小亮一下站起来说：好了。实际上这个地方离他们挖好的土坑已经不远了，面包车大约又走了10几分钟。但是这一段没有路，长满荒草，坑坑洼洼，走得很费劲。到了树林前，两个人跳下车，把死沉的汪东拖下来，抬着他朝树林里走了一段，都累得上气不接下气。离那个土坑还有几十米，他俩浑身就像散了架，坐在地上喘息，中间隔着高大的汪东。过了一会儿，唐景山缓过来一点，站了起来。等我一下，我去把铁锹拿过来。说完，他摇摇晃晃地朝远处的车走去，只剩下贾小亮和那具尸体了。风大了起来，贾小亮也站起来，心虚地离开那具尸体，走到了那个埋尸的土坑前。黑洞洞的土坑，又深又大，像地狱的入口。贾小亮又紧张起来，唐景山挖这么大的坑干什么？返回来的时候，他看见黑暗中有什么东西在飘动，弯下腰，眯起眼睛仔细看，是汪东的头发。他的头发挺长，被风吹得舞动起来。他打个冷战，警觉地停在了离尸体很远的地方，不敢走过去了。唐景山跑过来时，发现了贾小亮和汪东的距离发生了变化。他笑了，他的笑在黑夜的风中令人不寒而栗。你胆子挺小啊。不是，刚才他的头发在动。唐景山抬起腿，朝汪东的脑袋狠狠踢了一下，好像踢在了一块石头上。死人有什么好怕的？我不怕，是他的头发。唐景山把铁锹插在土坑旁，走回来说：抬吧。贾小亮走到尸体前，伸手抓脚脖子。唐景山说：这家伙的脚脖子和柱子一样粗，抓不住，你去抬手。后来贾小亮才知道，这都是唐景山有意安排的细节。他绕到尸体的头上，抓起尸体的2只手腕子。这恶人的手腕子跟平常人的脚腕子一般粗，两个人拼命往起拽，尸体刚刚离开地面，扑通一声又滑落下去。刚才两个人把汪东从树林外抬到树林内，力气都使完了，他们疲惫不堪地坐在地上。贾小亮的手突突突地抖，那是严重体力透支的结果。风一阵阵吹过来，树叶呼啦啦响。
唐景山警惕地四下看了看，贾小亮突然说：“把它分解了吧。”唐景山隔着汪东高大的尸体看过来：“你不是有刀子吗？骨头弄不断，那就把他的脑袋切下来，多此一举吧。”贾小亮掏出烟要点，唐景山制止了他：“烟头太显眼了。”贾小亮就把烟放进了口袋。“哎，你说人的脑袋有多重？”他问唐景山。“我想没人称过。”“也是，肯定没人称过。”这一次他们歇了好长时间，终于把汪东的尸体抬了起来，趔趔趄趄地抬到了刚刚挖好的坟墓前。唐景山说：“我喊1、2，我们一起扔。”“好，1、2。”就在这时，贾小亮明显感到汪东的2只手慢慢用了力，反过来抓住了他的手腕子。他惊骇地低头看了看汪东的脸，头发唰一下就竖了起来。夜色昏暗，他隐隐约约看见了一双阴冷的眼珠子。“扔！”唐景山一边喊一边用力一甩，把汪东的腿扔了下去。而汪东死死抓着贾小亮，一下把他也拽了进去。他是面朝下摔下去的，眼前轰隆一黑，睁开眼时已经在深深的土坑里了，嘴里摔的都是血。潮湿的土腥气从四面渗出来，那是坟墓的味道。贾小亮吃力地调转过身子来，一张黑乎乎的脸已经近近地贴在他眼前。贾小亮定定地看着这张脸，眼泪哗哗地流下来，那是恐惧、绝望、委屈、悔恨、愤怒、悲伤、求饶。汪东说话了，他的声音像鬼一样：“听说这个地点是你选的，你的耳朵真灵啊。我趴在车上实在不舒服，翻了个身就被你听见了。你想知道我的脑袋有多重，是吗？是14斤半。你的呢？”现在贾小亮明白了，汪东和唐景山在合伙玩他。汪东用蒲扇一样的大手替贾小亮擦了擦眼泪，站了起来。贾小亮受惊地抖了一下，说：“汪哥，求求你，不要活埋我。”他的声音像风中颤抖的蛛丝。汪东摇摇头：“我是中了你，就像是种萝卜，明年说不准这里又长出一个贾小亮，那多好玩啊！”这时候，唐景山在上面喊：“汪东，快上来吧，我们赶紧埋了他。”汪东朝上看看，又低下头小声说：“别怕，唐景山会和你在一起的。”说完，他纵身一跃，双臂搭住土坑的边沿，要爬上去了。贾小亮嚎叫一声，抱住汪东的腿，张开血盆大口，恶狠狠咬上去。一块肉被生生咬了下来，隔着布，那块肉掉在了裤子里。汪东连叫都没叫，只是用力一蹬腿，就把贾小亮踹倒了。他麻利地攀上了地面。贾小亮一边往起爬，一边嚎啕大哭：“唐景山啊，他要杀你啊！”他话音未落，唐景山就从天而降，他也是脑袋朝下掉下来的，轰隆一声，重重砸在了贾小亮的身上。贾小亮被压倒在土坑里，唐景山落在他身上。这时贾小亮已经崩溃，他惊骇地大叫着，手乱抓乱挠，脚乱踢乱踹，土块已经铺天盖地地落下来。汪东把土坑填平之后，在光秃秃的地面上扔了一些荒草，然后坐在上面，撕下裤腿，摸了摸那块缺失的伤口，用撕下的裤腿把它紧紧包扎了。地面下
似乎在微微的拱动，也许它们还在土里挣扎。接着他站起来，捡起刚才从唐景山身上夺下的旅行包，准备离开。突然他想起了什么，停下来，拉开旅行包的拉锁，伸手朝里摸了摸。他愣住了。他在银行工作，经验十足，他一下就摸出包里装的不是人民币。他急忙掏出打火机打着，看清包里竟然是一沓沓的冥钱。他忽然想起，他从坑里爬上来，抓住唐景山朝坑里扔的时候，唐景山曾大声叫喊，好像在说，杀了我你会后悔的。当时他没多想，就把它扔了下去。昨夜3个人逃出来之后，这个旅行包一直由唐景山背着。汪东万万没想到，唐景山竟然偷梁换柱了。他是什么时候干的？他把钱藏在哪儿了？汪东疯了一样抓起铁锹，飞快地挖土，他要挖出唐景山。尽管唐景山肯定已经憋死了，他还是要挖出来看一看，这是他唯一的办法了。这恶人的体力超人，很快他就挖到了一个人。他像拔萝卜一样把这个人从土里拔出来，一只手打着打火机，另一只手扑打掉这个人脸上的土。是贾小亮。贾小亮整个脑袋上的青筋都爆出来了，充血的双眼圆睁，像2个鲜红的枣。汪东把他扔到一旁，继续挖掘，而且加了速。他又朝下挖了很深，复原了刚才那个坑，竟然没见到唐景山的尸体。这个恶人第一次感觉到了恐怖。难道唐景山遁土走了？他停下手，愣了一会儿，爬出来，呆呆地坐在了草地上，凝视这个黑洞洞的深坑。风停了，树林里一点声音也没有，静得令人不安。不知道坐了多久，他终于站起来，快步来到树林外，钻进了面包车。他要看看那100万在没在车里。他把车里翻了个遍，还是没找到一张钞票。他慢腾腾又回到树林里，回到土坑前，拿起铁锹填土。有个毛乎乎的活物突然从树上飞下来，撞到了他的额角上。他一惊，抬头看了看，远处好像有个奇形怪状的黑影，正踉踉跄跄地朝前行走。他扔下铁锹，起身就追。等他跑过去，那黑影已经不见了。树林里充满了诡异之气。他没有逃跑，再一次走回来，继续填坑。最后他把铁锹也埋在了土里。风停了，树林里很静，只有一种鸟在叫，叫声极其古怪，啊啊啊！他怀疑就是刚才那种毛乎乎的活物。他跌跌撞撞地走进那辆面包车，现在他只剩下了这辆车了。正当他要钻进去的时候，却猛地停住了，里面有人。透过风挡玻璃，汪东看见那个人直直地坐在驾驶的座位上，满脑袋的青筋鼓爆，血红的双眼瞪得圆圆的，定定地看着前方。是贾小亮，这是贾小亮的车。汪东后退几步，撒腿就跑。那只毛乎乎的活物呼啦啦地追上来，不过他没有追上汪东。汪东奔跑的速度太快了，像一头豹子。他一直跑到山路上，终于跑不动了，放慢脚步朝小镇方向走去。迎面开来一辆车，车灯晃眼。汪东用胳膊严严实实地挡住了脸。今晚他至少杀了1个人。这时候他不想撞见任何人。假如树林里的尸体被发现，那么任何一个在这里看见他的人都可能成为人证。车开到汪东近前的时候，汪东忽然感到不对头，因为他突然加大了油门。汪东猛地放下胳膊，眼前正是贾小亮的面包车。
就在他愣怔的一瞬间，面包车一下撞过来，他在半空中转了一圈，然后扑通一声摔在乱石上。车停了，汪东静静地躺在雪亮的车灯前，面包车的挡风玻璃被撞碎，里面的人暴露出来，他的身上沾满了土，额头青筋鼓爆，双眼血红。他定定地盯着地上的汪东，足足有10分钟，终于驾驶面包车朝更黑暗的远方开去。应该说，唐景山是3个人中最狡猾的一个。老实说，他没想独吞那100万。他之所以全部换成冥钱，是为自己留下一棵救命草。他担心夜里灭掉贾小亮之后，汪东突然翻脸，把自己也杀了。如果真是那样，他就可以亮出这个底牌。可是汪东丧心病狂，连听都不听，就把他扔进坑里埋了。不过他还留下了第2棵救命草。白天他和贾小亮挖完了土坑之后，他把贾小亮支回去，然后他在那个土坑里又挖出了一条地洞，洞口离土坑大约10几米远。离开时，他把那个地洞口用土须掩住了。汪东开始活埋他和贾小亮，土块噼里啪啦落下来的时候，贾小亮已经神经错乱，而他虽然惊恐万分，却保持着清醒，伸手在四周摸了摸，很快就摸到了那个地洞口，一边扒土一边朝里钻。他恨死了汪东，恨不能爬出去一刀扎死他，但是他不敢轻举妄动。他知道他拿刀子也不是汪东这个庞然大物的对手。汪东身高1.9米，体重200斤，身手偏偏十分敏捷。他藏在一棵树后，死死地盯着汪东。当汪东发疯地挖开那个土坑，没有找到唐景山，又快步走出树林的时候，唐景山灵机一动，跳进土坑，把贾小亮的尸体从那条地洞里拖出来。土坑还没有填平，他想汪东应该不会走开。当汪东再次返回来，沮丧地填土坑的时候，他背起贾小亮的尸体放进了面包车，让他端端正正地坐在驾驶员的座位上。他恨不能吓死汪东，可是汪东没有被吓死，也没有被吓昏，他只是跑了。接着唐景山开车在荒草乱石中绕到了汪东的前面。白天他在山上转了好几圈，比汪东更熟悉这里的地形。唐景山撞死汪东之后，惊惶地奔向小镇。实际上那100万就藏在租来的那个房子里。他一个人驾车下山，心里恐惧极了。他时不时朝后面的座位看一看，有几次面包车差点冲下山路旁的沟壑。他总想到他和汪东给贾小亮下套时，汪东脸朝下趴在车上的样子。这个庞然大物演得太像了，像得令人感到恐怖。他总觉得汪东还在这个车里，他脸朝下趴着，一动不动。现在他真死了吗？他是不是在表演？他能不能像狗一样闻到土腥气慢慢活过来？而刚才贾小亮的尸体就坐在这个驾驶座位上。他满脑袋青筋鼓爆，圆圆的眼睛血红血红，定定地看着前方。进了小镇之后，天快亮了，此时最黑暗。唐景山不那么害怕了，他开始激动，心砰砰乱蹦。回到那个租来的房子里，从天花板上取下那一袋子钱，紧紧抱在怀里，然后扎到床上，闭上了眼睛。这一夜他经历了多少次生生死死，脑子乱极了。他必须睡一会儿，天亮之后再离开这里，远走高飞。他醒来时感觉睡了很久，天却没有亮，四周一片漆黑。
他爬起身，摸索着开灯，却感到脖子被绳子勒着。这时候，他听到了一个毛骨悚然的声音。现在，太阳在我们的正上方。往东！他惊叫了一声。我用棉被把窗子挡得严严实实，遮光又隔音，没人能听见你的呼叫声。这个黑房子就是你的坟墓。没等唐景山再说什么，他脖子上的绳套已经骤然收紧，收紧，收紧。终于，他怀里的那个钱袋子滚落下来，